用零碎的时间带你品味一部精彩电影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老吴说电影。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 S 战警系列第四部 S 战警背水一战。影片主要讲了人类发明基因药剂消除变种人，万磁王联合黑化后的秦反抗人类的故事。在很久以前，秦在教授和万磁王的带领下走进了 X 学院。教授和万磁王深知秦的潜力，但在上次的大坝事件中，秦为了救大家而牺牲。雷射眼非常想念秦，他始终不相信秦已经死去，于是决定去大坝形成的湖边寻找。此时变种人汉克成为人类和变种人沟通的桥梁，以变种人身份处理国际事务。由于人类已经研发出了抑制变种基因的药剂，所以政府想要汉克去学校争取教授同意，让所有变种人注射，让他们成为普通的人类。只要没有了变种人能力，人类便不会恐慌，这是解决两个人种之间关系的方法。汉克找到了教授，向教授说了这件事儿。人类称这种药剂为解药，但是教授和变种人们并不这么认为，这是人类的解药，却不是变种人的。世界各地的变种人聚集一堂，对于这所谓的解药产生了两种观点。一部分变种人认为应该接受，回归普通人的生活未尝不是一种生活方式，但大部分人认为变种人又不是病，为什么要因为人类的恐慌就要消除自己的特殊能力。万磁王静静地听着场上的态度，他知道是自己出场的时候了。他站在台上呼吁所有的变种人，我们应该团结起来，否则下场必然是被人类消灭。在万磁王的洗脑和蛊惑下，无数变种人加入了万磁王的阵营，奉其为首领。在场的变种人中有一个能够感知变种人等级的人，他能够预感到在场的所有人，只有万磁王和火人属于三级，其他都是炮灰而已。另一边，雷射眼虽然不相信秦已经死去，但没想到竟然真的在湖边遇到了秦。两人亲吻在一起，但秦却发生了诡异的变化，他的眼睛变成了深邃的黑色。教授似乎察觉到了湖边的诡异，急忙让狼叔和暴风女去湖边查看。但是到了这里之后，他们只看到了昏迷的秦以及雷射眼的眼镜。教授告诉狼叔，秦是极为罕见的五级变种人，但他具有双重人格，一个是本身善良温和的学者，另一个却极为狂暴，性格多变，根本无法控制。为了保护秦，教授在第二人格上增加了防护，防止那个纯粹动物本能的黑暗人格出现。此时的秦具有一定的危险性，因为谁也不知道现在的他是哪一个他。狼叔不理解教授的行为，他认为教授控制了秦的本性。这天，狼叔去看望昏迷的秦，秦也恰巧醒来，狼叔非常的激动。然而此时的秦却做出了诱惑狼叔的举动，狼叔知道这肯定是黑暗人格的秦。秦利用强大的能力冲破了基地，离开了这里。这时候狼叔已经猜到秦杀了他的爱人雷射眼，教授决定去秦的家中找秦谈谈。而万磁王也得知了秦是唯一一个五级能力的变种人，于是两个人带着不同的目的找到了秦。教授的目的是让秦恢复正常，而万磁王的目的是为了释放秦的兽性。在对抗中，教授被失控的秦杀死，灰飞烟灭。万磁王将秦带走，他召集了所有反抗人类的变种人，准备和人类展开一场大战。人类监测到了变种人的聚集，本想先下手为强，解决掉这些威胁。然而当他们信心满满的突袭营地之后，才发现这只是一个圈套，那无数的变种人身影都是一个会无限分身的变种人所为。真正的变种人部队已经前往了研究药剂的岛屿。其实抑制变种人的基因源自于一个能够消除变种人能力的孩子，只要把这个孩子消灭，这种药剂就会消失。狼叔回到基地，仅剩的 S 战警核心成员开着飞行器前往岛屿，他们将要去阻止万磁王的行动。万磁王和他的变种人大军来到大桥这里，万磁王发力让大桥凭空飞向岛屿。来到岛屿后，万磁王下令先让炮灰们发起第一次进攻。第一批变种人被军队的药剂枪击中，大部分人都失去了超能力，变成了普通人。然后万磁王找准机会让基因成员们发动突袭。就在这个时候， X 战警出现在场地中，他们站在了变种人们的对立面，后面是他们守护的人类。只要保护住了拥有抑制基因能力的孩子， X 战警任务就算是成功。此时在外面， X 战警已经控制了局面，万磁王被汉克偷袭注射了药剂，也失去了超能力。但关键时刻，人类却对秦展开了攻击，被激怒的秦发动了自己的终极大招，所有一切都被彻底吞噬。除了狼叔，没有任何事物能够抗衡。狼叔知道现在只有自己能够拯救世界，他的身体在秦的破坏中不断地重生着，他忍受着巨大的痛苦，一步步地走向了秦。
其原本的性格短暂地控制了身体，他想要狼叔救救自己，但在这种情况下，狼叔只能亲手把琴杀死，拯救世界。杀死爱人的狼叔是痛苦的，但变种人和人类的关系却更进一步。失去了能力的万磁王把利益捉棋局，他缓缓地伸出了手，手下的那些棋子微微颤动。看来当初的金药剂对于三级变种人并没有长期的作用。变种人和人类之间真的能够和平相处吗？教授所努力的真的有意义吗？变种人所具有的能力已经超出了人类所能够接受的范围，对于人类来说，他们就是一个不可控制的火药桶。教授的理念只是一种理想罢了。好了，电影结束，喜欢视频的朋友们记得点个关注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